断出来的。事实上还有另外100位，他们因为现在有职务在身，并不方便直接挂名。韩国瑜国政顾问团成立大会第一天，韩国瑜公布100位学者专家名单，却传出遭到国家机器打压。11号由江善政公布第二波名单，中让人眼睛一亮的就是前女篮国手钱惟娟。他在台北教育大学任教以前呢，换了几个工作，我们觉得他的这个整个经验哈，是凸显了我们对优秀运动选手哈照顾不足的问题。那我们跟钱惟娟有见过面了吗？谢谢。怎么找上钱惟娟？韩国瑜笑而不答，为的就是要保护成员。原本有20个小组，就包含可公开和不能公开的成员，将近200人。为了国政规划更完善，再新增4个小组。观光我们召集人还在征询，4个新组加一个社福组下面的新住民。国政顾问团公布第二波小组名单，体育的召集人是前女篮国手钱惟娟，客家是前行政院客家委员会主委刘庆忠，原住民组是前原民会主委林江毅，观光组的成员则是学者、民宿旅馆业者和旅游数据分析业者。个人的关系，他们不愿意曝光，那我们这一批就原则上是不透露，除了召集人，要不是那些当事人有受到亲身的这些体会跟影响，我不会来讲这个话。100多位透露以后啊，其实是有人受到打压的。韩国瑜知人用人，国政顾问团考量20个小组对于国政无法涵盖完整，才又多增加4个小组。200多个成员的顾问团集思广益，却也得保护他们，因为不得不防的还有韩国瑜最忧心的国家机器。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